继续升啊，升升升，天有好生之德，我们也生生不息，自强不息。这个甲戌乙亥生什么呢？生了天干退一位，地支退进八位，也就是说退到他这个三合局，寅午戌三合火，亥卯未三合木，就变成了壬午癸未。那壬午癸未杨柳木，这比较麻烦。这杨柳火怎么生的呢？不好解释。我们知道啊，这个山上一定都有树。你看这个艮卦，它是在后天八卦这个艮呢是在水跟木之间，跟震卦之间。那么这个，我们通常都是以后天来论这个地理这个象的，所以说它这个山上一定有木，荒山很少。这个火山一爆发呢，就把别的木头都烧了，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。那么剩下什么呢？这个杨柳木啊，仿佛这个杨花柳絮啊，花柳之象，我不知道很漂泊。但是这个反而容易存活，这种命看来不好，但是在饥荒年代呢，他反而随便吃东家西家，要口饭都能活，生命力很顽强那么他又生成了这个庚寅辛卯。首先，这个杨柳木啊，就是一个代表，可以说杨树，一个代表柳树，实际上也差别不大。但是，这个阴阳如果区分的话，就是阳的一定是强的有势的，阴的呢，就像是比如说柳条啊，这个一个杨树苗、柳树苗或者嫁接呀，这种类象也可以往上去套。那么这个庚寅辛卯，松柏木，好像也有叫松树木的，或者叫什么桑松木，那个就容易跟这个壬子癸丑毁了。那么这个岁寒之松柏，梅花香自苦寒来，它指的是一种比较坚强的木啊，大家这个一年四季。冬天全都凋落了，就它，就是常败不衰，所以就显出它的在冬季的珍贵，它的耐力虽然没有花枝招展，是吧？就是这个杨柳木呢，慢慢的这个壮大顽强，就变成庚寅辛卯，你可以说这个叫松树庚寅。那么这个就是柏树，你也可以说这个前一个就代表松柏后一个代表，比如说枝叶呀、花果呀，结出来的松子儿是吧？那么再生什么呢？再退就是戊戌己亥，平地木。这个又怎么解释我们这个松柏一般，天然的，现在人为的到处栽就不说了。那么主要是先自然现象，人为的就会很多反自然的，经常也就有也长不好。那么就从野地长到这个平地，就是不管什么树，这个平地就可见了，这是一种趋势。那么还有这个平地木啊。又一个名字叫船底木，你可以说这个戊戌就是坐船嘛，它是一个独木舟。己亥呢，就是这个木筏，显得比较小，但比较多，就这种类型。所以，我们纳音呢，一定要把这个自然现象，人为的还其次，自然的那个才是真正长久的，要搞清楚。我们就可以，就，是吧？下节课我们继续升。